Hello, are you Hmong? But I need to speak in Mandarin, sorry, because this is just too difficult for me to speak in English to explain to you. So please invite your Taiwanese friend or Chinese friend with you to observe what I'm going to do. Okay, here we are. 来，这边就是我这边放的就是跟荷蒙有关的荷蒙族，不是荷蒙族，荷蒙人或者是苗族有关的，就是他们苗语的 RPA 的转写成注音的话呢，其实最基本的因为它有一大堆声母哦，比如说它有的跟的，还有的跟的，还有很多啊，我差点忘记那两个，就是浊音跟浊音跟往后的那个那就是往后，就是它舌头从牙龈到音腭的，它是一个从这个边来的。好，这个先写上去的。还有一个什么浊音，我们最熟的，因为那个东西就是不适合闽南语，但是其实很适合苗语的，因为他们这个跟汉字不见得有关系。所以呢，这两堆东西，好，它还可以有什么变化？它会有那个特变化，有的就有特，所以要怎么办？特。然后就是的，会有的，对，它有那个藏语的那个，是藏语吗？不是藏语，是那个梵语的那个巴利有学过，然后它有梵语的那个的，就是 D 那个 DH， 就是 D 是 DH， 然后这是那个他们的 R 他们是放后面一点齁。R 跟 RH， 那这边呢，这个原来的那个8个就可以把它变成什么样子呢？譬如说，他们有 b 有 l， 你知道吗？他们有 bl 呢 ，bl， 因为这个的跟 l 只差一点嘛，对不对？所以 bl 就这样子。那的跟 l 差一点，但是不是点上面啊？点上面的话是的直接变 l， 所以呢的了，它的话就是这样子。那他们有没有了？有那了没有这种东西哈，所以呢，那这边呢更可怕的是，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以前的传教士，就澳洲的传教士，他曾经有帮苗语唱过的，那个呵，在那个乌丘，就是普仙语里面有，就是普仙语里面它是跟丝相对应的，所以我把它写成这个东西。所以它很像丝，但是呢，这个看起来很像舌头，有没有？这是那舌头下面的那一条线，叫呵，所以它发音就是这个方式。这个是普仙的丝，好，所以它很像，但是呢，它们不一样。它们虽然是同个音，同类似的音质啦，就算是类似，可是呢，还好它长这样，它就可以变成了 pl， 因为这个本来就会带 h 一概。所以呢，这个就会是 pl，OK， pl，OK， 那这个呢，的跟什么？就是它也会带那个 h 感，所以是 pl 啊，有没有？好，现在看这边了是什么 ？b 跟呵不没有这种东西哈。荷就是荷的用途，就是荷尔蒙人的荷尔蒙要怎么写呢？这样不就是有个荷下面有个么了？好，以此类推，荷呢，OK， 最经典的就是他们有荷了。你有荷蒙朋友吗？刚刚这些东西就是我们可以把一次就用
1、2、3、4、5、6、7、8个最基础的注音，帮你跟你的荷尔蒙朋友建立关系。好，先这样子，也谢谢卜仙他们留下了一个特殊的地方音，然后让我们这边可以快速的接上去。好，先这样，拜拜，ciao。